各位法师，各位居士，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现在讲的是龙树菩萨的菩提资粮论啊，那么在我们的535页下栏啊，第十八啊，为得力菩萨的修行啊，第十八呢，那么跟第十七一样，都是见到他人啊，增长力养恭敬明文之时。两种不同的心境啊，十七呢还在现象上啊，看到他们看到别人的成就啊，那么我们起随喜的心，那这个都有善恶的什么现象啊，善恶的相啊，如果起了随喜的心是善的，如果起了嫉妒啊坚定的心呢是什么恶的啊，那现在呢再进一步啊。就是要能够不现诸境界，行痴盲哑聋，啊，实复狮子吼，不诸外道路，啊，也就是说，所谓的提升境界有没有？要如何提升境界啊？是不是要能够放下什么自性妄执？也等于说要从性空去下手，啊，性空去下手。所以呢，于色等境界当中呢，我们就不应吸现，有没有？啊，我们是不是在现象上才会吸现啊？它是稀有的，是难得的，所以我们呢，不要嫉妒，起码我们应该要怎样羡慕？啊，因为羡慕当中，我们才能够跟着它来学习。啊，但是呢，不管嫉妒或羡慕，是不是还是在向上啊？啊，那。要能够怎样呢？爱于爱不爱色身香味中，虽非聋盲音啊，痴盲哑聋而作痴盲哑聋之行，有没有？啊，若有力能莫常哑住，应以正法啊，或破细实导案。啊，也就是说。虽然我们看到啊，有我们的爱不爱啊，因为没有修行的时候，其实我们不爱，不爱看到别人的那个成就，哎，为什么？我们自私嘛，啊，尤其我们是不是有宿世的慢心呐？啊，我们虽然这个也会有自傲的心哈，有的人说自尊心极强，其实也是自卑感极重的人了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的那种爱与不爱呢，会起伏比较大，啊，也就是说，当我们没有透过佛法，其实我们本能上面是不是不爱？因为我们不耐他容嘛，所以我们会觉得我不爱看到这样子的现象。但是因为学佛之后呢，就教我们说，我们应该要去爱，要随喜的去爱，对不对？随喜的乐见他的什么成就，啊，那当然呢。在刚开始学，我们难免从现象来下手，对不对？啊，就像我们说，哎，学眼耳鼻舌身意，这些是先从名相来学嘛，是不是都是有的？唯识讲有眼耳鼻舌身意，有色身香味触法，但是到了般若心经里面，是不是讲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身香味触法？啊，先从相下手，之后再来从法性。的时候呢，比较不会去怎样起执着，啊，比较不会去起执着，所以呢，不管是爱与不爱啊，啊的色身香味的现象当中，啊，我们要能够怎样，能够如如不动，那么就是所谓的这个，虽非痴盲哑聋，而作痴盲哑聋之行，啊，虽然我们不是真正的说。能够啊，那么样子的平等来看待，但是我们起码是不是要设法让我们的心能够摆平啊？啊，本来是会啊看到人家的这个成就，我们是跌到谷底，然后啊慢慢让我们能够升上来，但是呢，这个是不是还是有高有低的，有低有高，到哎我们能够比较平等的来看待，那是透过性空啊，也就是说。虽然我们不是痴盲哑聋之人，但是我们要做痴盲哑聋之行啊！啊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要能够怎样比较如如不动心？我们本来是会起伏的，到比较不起伏，好像以为是
啊，痴盲哑聋，其实不是。啊，只不过我们啊，希望我们的心比较怎样，比较平静，比较平等的来看待，是因为我们透过因缘法来看待，是不是非常公平啊？人家的成就有人家所下的功夫嘛，啊，为什么我们的成就不如人家，我们的用功不如他？这个是不是非常公平的事情？啊，其实呢是非常公平的事情，所以呢我们要能够不动心，啊，当然不是马上能够不动心，但是我们起码啊慢慢的学习，让我们的心呢比较那个起伏比较少一些，啊，我们也不是这个痴盲哑聋之人，但是我们要去想象啊，我们就如同痴盲哑聋之人呢，好像没有看见这样子的一个起伏一般，啊，那么来做这样子啊痴盲哑聋之行。但是如果还有啊能力的话，啊还有再进一步的能力，啊就是我们从低的慢慢啊低的心境拉到高的心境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调到中等的心境，啊，但是呢，如果我们还有能力的话呢，啊，若有力呢，能莫长哑住啊，啊，也就是说还可以再进一步，也不是只有保持一个比较中等的心情，但这中等的心情当中是不是还是有一点起伏啊？只是起伏慢慢变小一些，啊。但是呢，这些都还是难免在现象上面来看，所以呢，因以正法有没有？何谓正法？就是因缘的那个平等性。透过因缘法，啊，透过因缘法来浅，啊，浅惑，而且破细，啊，实道。这里写的是实道，但是我们看下面有一个注，啊，另外一个叫做持导，有没有？哎，持导，啊，也就是说我们要去浅惑，啊，浅惑就是浅除我们的什么困惑疑惑，好，我们说我们在惑业苦，因为有惑是不是就会造业，有业就会怎样受苦，那有苦的话我们是不是更加疑惑啊，就惑业苦嘛，那我们要去浅惑，就必须要去破细，破我们的什么细浊，我们的细浊在哪里啊？自性妄执上面啊，所以我们所持的呢才能够怎样，才能够倒过来，我们本来是容易现出颠倒相，而再从颠倒当中再倒一次，是不是就正了？所以要持倒，有没有看？所以下面的话右边数来第三个，有没有持倒等于什么持倒，有没有看到啊？因为它另外一个版本啊用的是持倒，啊，就等于是再一次的再怎样再把它倒过来，我们经常起颠倒，再倒一次是不是就正了，哎，哦，那么这种要透过正法才有可能，哦，让我们浅破，而且破细，破除我们的细浊，浅除我们的什么困惑，破除我们的细浊，哦，在修持上再端正一回的意思，哦，持倒，哦，再倒过来想啊，所以为什么法性里头是不是经常用否定式的符号，其实也都是在持倒的意思，倒过来想，对吧？我们是不是都习惯用肯定式的来看现象，我们用否定式的来看什么？看因缘嘛，性空，空是不是它也是等于让我们持倒的意思的，再倒一次啊，那么就可以看到什么正法的现象的出现，那这个力量才是大的啊，那么就为不外道路故嘛，也就外道如同路，那么佛教佛法如同什么狮子吼，啊，佛法的宣说如同在森林里头中的什么万兽之王的狮子，狮子一叫是不是其他野兽都要稍微听一下到底发生什么事，啊，鹿在叫有没有人听啊啊，比较没人，没有其他的野兽去听它，因为鹿叫的声音并不是那么样雄壮的，啊，鹿呢也比较温和，啊，就是外道的那个力量，啊，讲的道理呢，因为它的那个理还不见得完全的通达，所以它的力道会比较不够，啊，那
佛教啊，佛教呢就如同狮子吼一样，所以当我们住持正教的时候呢，负担怎样正狮子吼，有没有？透过佛法正法的方式啊，那么来遣惑破隙持导，就为了去怎样让外道路来怎样害怕恐惧啊，也就是说他们的那个道理还不够圆熟。啊，那么用狮子吼的方式也等于是一种教化，啊，也是一种教化。所以我们说从因缘法里头嘛，也比较能够彻底的改善，不是只有在现象上，啊，让我们从这个低潮走到高潮，然后走到平静，啊，在这个不高不低的状况，但是呢，这些都还是现象，啊，要透过因缘法的话呢，其实是非常公平。是平等平等的啊，来摆平我们的心，那是比较究竟而彻底。所以我们说因缘法如同什么狮子吼啊，能够破除我们对什么生命现象上面的执着跟束缚啊，跟疑惑，对不对？乃至于颠倒，这些是不是都能够获得改善呢？好，那这个就是从正法而来。好，好，那以上啊，有十八个部分啊，都是为得力菩萨的修行啊，都跟我们是息息相关的啊。我们都比较属于为得力菩萨啊，虽然也很发心，但是力道还不足啊。那如何的去加强这个力道？那就从这十八个啊，十八个他们啊，这个论师所提供的方法啊，那么都是慢慢让我们能够怎样加强的啊。那这是属于十八个修心之道啊，啊，接下来呢就是要讲修相，啊，所以在我们的讲义第二十二页有吗？修相啊，修三十二相，啊，佛陀的成佛所现出来的相是不是就叫三十二相啊？其实我们说如果福报啊非常大的转轮王，也是一样，它具有三十二相，啊，这是透过。这个广结善缘啊，那透过累生累世的修行而产生哈，啊，而获得的果报呢，就是呈现出三十二相啊，三十二相啊。所以在第二十二页的这个讲义里面哈，啊，第一个呢就是三十二相的修法啊。好，第一个，那么分了两个部分啊，一个是奉迎及将颂。应敬所尊重啊，那么第二个呢啊，也就是于诸法事中啊，随顺而佐助。好，奉迎及将颂也等于是在送往迎来的当中，来来去去里头，那么我们这个是不是都有对象啊？啊，对我们而言啊，有一些来的人我们就要奉迎嘛，来了之后是不是就会走啊，我们就要去送他啊。在送往迎来当中呢，我们都应该去尊敬啊我们所尊重的对方啊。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于诸法的事项当中，我们要随顺而怎样佐助啊，随顺对方的因缘而去帮助对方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对，有对象来到我们这里，必然也是会哈，啊，这个送往迎来，这个是不是非常这个常常有的事情啊？但是我们一定要发出一份尊重的心、敬重的心啊，不管对方的修养如何，主要还是我们的内心是尊重的啊。那是不是一种善心善念的啊，乃至于善缘的结啊，跟对方结这份善缘。并且呢，在过程当中，我们都还愿意怎样随顺因缘啊？或许他来希望我们帮助他什么事情啊，或者他还会给我们一些什么好处，对不对？这个都很难讲哈，啊。那但是呢，我们都有一份想要去帮助他的心。好，所以呢，这里就讲于所尊重的这种奉迎将颂当中啊，于听法时。啊，那么用花蔓供养啊，修理肢体等法事当中的恭敬来做的缘故，那么下了这样子的因
啊，会获得什么样子的果相呢？当得手足轮相，彼又是大眷属仙相。啊，何谓手足轮相呢？就等于手脚非常利落的，因为我们经常在送往迎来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也就是在广结善缘呢？其实就在广结善缘啊，所以呢，那么会产生所谓的什么手足轮相。啊，也等于是在广结善缘呢，这也是三十二相之一啊，并且手足轮相呢是大眷属仙相。何谓大眷属呢？就是所结的那个缘更广大一些啊，尤其在佛门当中啊，啊，我们本来只有一对父母啊，有兄弟姐妹，是不是都很有限的 啊？结果呢，这个入了佛门之后，皈依了之后，是不是有很多很多的师父？很多很多的师兄师姐，哇，一下是不是扩大了？这个叫做大眷属。那在大眷属当中，是不是就是送往迎来啊？来来去去，来来去去。啊，那来来去去当中呢，如果我们着相呢，啊，可能来的时候很高兴，去的时候很伤心，感伤啊，啊，这个都是难免的。但是我们要能够不着相。就是在送往迎来当中，我们都用一个种非常平等的心来看待，那么这样手脚才会怎样，才会利落啊，哦，这个啊，哦，就不会在来来去去当中呢起伏躁动不安啊，哦，如果在大眷属当中又在起伏躁动不安，其实也很难结为大眷属啊，哦，也要是一种很平等的心啊，所以呢，也才能够手足轮相啊，啊，那个手脚好像轮子一样转来转去，转来转去而已啊，啊，而不是这个等于是，所以我们说佛法让我们以智导情。我们如果着相，是不是难免会有情绪上的起伏高低啊，高低起伏啊？但是透过佛法呢，法性的平衡嘛，因缘法就是这样子。不断的缘生缘灭，缘灭缘生啊，缘生又缘灭，是不是就是不断的在那边生生灭灭啊？啊，如果我们执着，我们就会起伏啊；如果能够比较泰然自若的话，那么其实也比较能够很平静的来看待，那么那个所结的缘也才会广啊。所以这叫大眷属仙相。哦，所以呢，在丛林里面就一句话嘛，哈，铁打丛林流水声，啊，僧人的来来去去其实也是自然的事情。在社会里头，公司的人是不是也来来去去啊？人事也是不断的在变动，啊，问题就出在我们的人心很难安住。啊，所以我们说要能够安住，那是修行的功夫。但是不管再怎么安住，还是离不了什么。无常相，哎，对不对？不管如何的安住，是不是还是有无常啊？还是会无常的啊，哦！所以我们说，其实一切都是什么无常法啊，哦！所以我们也只能随顺因缘啊，哦，来者不拒，去者不留啊，啊，哦，因为没有办法去有太大的那种情绪的起伏高低啊，哦，那么也才能够广结善缘啊，哦，所以呢。啊，我们也发了一张叫做佛陀的三十二相，有没有？啊，第一个叫做足，哎，足安顶，哎，这个应该说是千足轮相啊。啊，手足轮相呢，其实就是千足轮相。好，啊，我稍微做一点对照了哈。三十二相当中，当然这里哈，啊，好像有点顺序啊。第一个是什么？足安平相，第二个是千足轮相，有没有？第三个是手指纤长相，手；第四个手足柔软相，手足稳慢往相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么我们现在这里讲的手足轮相是哪一个？第二个叫做千足轮相，所以呢，在佛陀的这个造像里头，常常会在那个手心。也可以画上法轮，两个手心，两个脚心也可以，好不好？这叫千足轮相，手足轮相的意思。哦，手足轮相，哦，那这个又叫做大眷属仙相。
啊，何谓先相呢？就是要结为大眷属之前，是不是要先迁福人相啊，手足人相啊，让我们的手足非常的利落而不沾染啊。如果沾了很多泥，这个轮是不是就推不动啊？要很利落的啊，这个随着这个因缘所转啊，啊，因为随着因缘所转，我们才不会痛苦难过，我们只能随顺因缘。啊，因缘不是我们掌握得了，也不是我们主宰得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我们只能随顺因缘啊。透过随顺因缘，才可能结为大眷属之前的前方便。啊，等于是先下因跟缘，是不是才有果报？相已经是果相。之前呢，就是先要怎样，要能够没有得失心的什么送往迎来，铁打丛林流水声啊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居士信徒的来来往往，是不是也是常常如此的、啊，也是流来流去嘛？啊，在各个寺院道场，是不是也是大家都很自由的？啊，到哪一个道场那也看因缘啊。啊，某个道场，哎，跟我这段时间特别有缘，我就特别多专跑那里，专跑这里，是不是也是跑来跑去啊？哎呀，所以道场跟居士之间也不要有太大的牵系，说你飞来这里，那是不是就很赶扣？跑到别的地方都够赶扣啊？啊，会有求不得苦啊，所以不要求，对不对？就是因无所住而生其心。啊，因无所住而生其心啊，所以我们变成要怎样？要珍惜当下的因缘啊，能够聚在一起都是有因有缘才聚在一起。当缘灭了，是不是要聚就难了？就勉强不了，其实是勉强不了的啊。好，所以呢，第一个啊，虽然这里啊，这个可以相对哈、啊，我们对照一下，在过程中哈、啊，不然的话我们会觉得，哎，因为我在这个本文里面算来算去不是刚刚好32啊，所以呢就干脆把佛陀的32相拿来对照。好、啊、好，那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呢，那么其实在我们的寄送、啊、最后面这里、啊、说救脱被杀者自然增不减，灭还是减？减啊，啊，自然增不减啊，啊，善修明巧业，自学易教他，啊，那么我们再翻过来啊，到了我们的第536页，啊，第536页就是在解释啊这个记啊，说。有被杀者啊，那么我们就要救令解脱啊。所谓的放生应该是这样子的，对不对啊？所谓的放生就是这个啊，等于这条生命即将被怎样被杀，我们赶紧去希望刀下留畜生啊，留住这条命啊，那么让他能够解脱他这次被杀的困厄，有没有？所以真正的放生并不是说他本来就自由飞翔，结果去把他捕来，捕很多来，然后再放他一次，这样是不是就不自然了？反而害了他们了、啊、本来就在海里游，结果全部把他往上来卖了一次，再把他放出去一次，那又放不对的生态，他是不是也容易死掉？哦，所以放生呢，并不赞成那种大量式的哈、哦，很容易反而在这过程当中呢，哦，屠杀生灵而不自知的，哦，所以呢，所谓的放生应该是什么？救脱被杀者，救脱被杀者，哦，度命因缘离于什么杀生，这是因为要去保护他的生命的因缘啊、哦，让他离于怎样被杀。啊，留住他的生命，所以受此等业呢，长夜习尽故啊。啊，他也一方面对方也受到这样子的一份善业，我们这边也
发起了一份的什么善心啊，因为我们发了这份善因，又跟对方是不是结了善缘啊，并且呢是长长久久的啊，是因为长长久久的缘故，叫做长夜习进步，当得长指相啊，所获得的呢就是所谓的长指相，而且足根平正相啊，身直相，三种相啊，这三种相呢我们来对照三十二相里面的第三，有没有手指先长相，所以我们说要常常要去啊，护命因缘离于杀生，对不对啊，救脱被杀者啊，所谓的放生啊，是要救脱被杀者才叫做放生，所获得的果报就是什么长指相，第三有没有手指先长相，足根平正相啊，那么在第六有没有足根满足相，足根满足相啊，第二十身端直相哦，这个相应该是木字旁的相啊，身端直相有没有看到啊，是不是也都是三十二相之一啊，之三的啊，三个了，那么彼是长寿现象，能不能获得长寿啊，事先就要多做放生的工作，护生放生有没有，是不是下了护护生放生的因，结了护生放生的什么缘，所获得的果报就是什么长寿相，那我们所做的这些叫做长寿先相啊，先要下因结缘嘛，是不是才获得果报啊，所以呢手执先长相也是长寿相，足根满足相或者平正相也是长寿相，还有身端直相啊，也都是长寿相啊，啊，那这是第二个啊，第三个呢，自然增不减，有没有？我们自己所受的善法啊，受以呢增长而不令减损，叫做自然增不长，当得足夫高如背相，毛上相相，有没有？啊，比二呢是法无减的先相啊，就是说我们如果能够受用到善法的时候，要透过四正起，是不是以生的善法要令它怎样增长啊，未生的善法要让它有机会再生，对不对啊，所以呢要让我们的善法要怎样受以增长不令减损啊，所以这些善法呢就如同毛一样的啊，要如同毛一样的多，毛要向上长啊，叫做毛上向相，有没有啊，并且呢足夫高如背相啊，那个足夫可能在脚踝这一带吧哈，它是高起来的，好像那个贝壳一样，背有没有，背那个我们的那个什么脚的那个上面脚背不脚螺脚踝这里吧，脚面上面呢、啊、是按那捧起来，所以我们说塑造佛像的时候是不是要三十二相啊，到处都是这样子圆滚滚的胖乎乎的啊、嗯、因为他那个就好像那个足背这里有点像米菇这样，叫足夫高如背相啊、嗯、而且呢这个毛孔哈，毛是向上向，哈是毛上向向，啊，那么比二是法无减现象，也就是善法无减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叫做自然增不减，有没有？自然增不减的这个部分，啊，所以呢，这里说啊有两个，啊有。有两个相，那么在第七是不是有足夫高好相啊，
第十三叫做毛身毛怎样上民下，它是往上涨的，哦，毛往上涨的，善法往上涨，哦，善法多如我们的毛孔一般，哦，啊，而且是不断的往上涨的，这叫做法无减先相，是不是要先有这个因缘呐，啊？啊，先要有因缘之后才能够到法无增法无减相，啊，好，那还要善修明论功巧，啊，明论功巧等业，啊，并且呢自学及教他，啊，不仅我们自己学得好，还要完全不更不，对不对？没有藏私的，啊，尽量的去教，啊，自学及教他故呢，当得依尼，这就不要叫什么薄相，啊，那彼是宿舍先相，啊，那这是这个也就是所谓的什么第八，第八哈，啊，叫做串如鹿王相，这个串，这个是念串哈，啊，一个月那个电脑里头找不到这个字了。啊，肉端的骨字，啊，端正的端的骨字，哦，端正的端的骨字呢，对，但是它加了一个肉字旁的意思是有两个说法，一个是膝盖的膝，一个是小腿肚，啊，就是说那个三十二相里面的这个串，啊，它是念串，串如鹿王的什么膝盖，或者如鹿王的小腿肚，表示说是像那个鹿是很会跑的，很有力的，很利落的，啊，是很利落的，啊，所以呢，表示说透过了这个五明啊、工巧明这些呢，来帮助啊这个世间来改善生活的品质，啊，并且呢自己很认真的学，还尽量的去教。哦，那也让我们的那种，哦，膝关节啦、小腿肚啦都变得孔武有力，哦，跑得很快的，哦，叫做依尼敦相、依尼薄相啊，哦，那彼是速摄心相，有没有？速就是快速的摄导众生，哦，摄，哦，四摄法有没有？菩萨除了六度万恨之外还要四摄，啊，如何四摄呢？就是说透过布施、爱与力行同事，是不是在摄化众生啊？所谓的摄化就是一种威德的什么摄受，啊，是一种威德的摄受，就是人家愿意跟着你，啊，人家主动的愿意跟着你的话，表示你能够去摄导众生，不是勉强众生哦，一定要把众生全部绑在一起哦，你们不能跑哦，这样子是不是叫摄导啊？不是，而是众生自动愿意来学习。为什么自动愿意来学习？是因为，哦，这个会五明，哦，或者这些这个明论功巧的人的本身，他愿意怎样归旁中，哦，完全不刻薄的教人家，人家是不是就很愿意来学啊？自然就会来学啊。如果我们都爱看薄的嘎，人家就不要来学，人家就另找高明了嘛，对不对？完全请及所有的教导，是不是人家自动就会来？哦，人家自己就会来，不用任何的勉强，啊，勉强。所以呢，就如同那个鹿，啊，哦，它能够为什么能跑得那么快？不管是它的膝盖或者小腿肚，是不是都是孔武有力的？虽然它很瘦。啊，但是他的那个肌肉啦，还有他的那个什么关节，一定是非常灵活，啊，而且有力的，跑得很快的，啊，那所以呢，这叫速摄先相，啊，很快就能够怎样摄化众生，啊，众生愿意主动的来怎样来学习，啊，好，所以呢，这个是属于第四个，啊。啊，第五个，于诸圣善法牢固而受之，有没有？啊，这是第五个。第六个呢，就是要修行四摄事，啊。第七呢，就要施衣及饮食。啊，
好，那我们看解释的这部分，也就是于诸最胜善法牢固受之，有没有？啊，何谓最胜善法？这不就是真理法则啊？胜义地上的善法啊，因为到胜义地上的善法呢，它就会比较稳固。我们在世间的善法是不是不大稳固啊？好不容易修一点善法，但是呢，我们一旦着相，是不是就又开始起烦恼？开始 一起了烦恼，是不是又会有漏啊？在世间法里头是一种有漏的善法，要能够是最胜善法呢，就是要跳出什么世间的束缚啊，透过真理法则而达于什么真理的现象啊，因为真理的现象本身是无为法，是无法去破坏的，无法去造作，也不会去怎样漏失的啊，所以叫做最胜善法。那么牢固受之啊，啊，能够很牢固的一再一再的让我们啊能够谨记在心，并且能够有所依循啊，能够让我们从凡夫而达于圣者啊。一旦达到圣者的时候，我们说他为什么牢固受之呢？因为他位不退，是不是位不退了？不会又退回凡夫地啊。所以如果我们没有佛法的甚深法义，我们简单的想，我们都会觉得，哎，既然凡夫能够成佛，成佛是不是也会又堕回凡夫？有没有？以前如果没有修行的这个次第的话，我们是不是也不大清楚？啊，那实际上呢，我们说光是超凡入圣都能够位的不退，不会再掉回凡夫，哎，更何况成佛怎么会又掉回凡夫？那是不是就很离谱了？啊，是因为我们不知道他的那个次第嘛，一旦知道的话，我们就会比较清楚啊，因为光是超凡入圣，是不是就能够牢固受之啊？牢固吗？会牢固的，是因为已经怎样证得涅槃的境界，已经看到了，已经能够拨云见日，看到什么一线曙光啊，就不会再退失，不会再退回凡夫。哦，所以这个也就是于诸最胜善法能够牢固受之啊，并且习尽多作故啊，不断的学习，而且会觉得这个是很亲接近的事情，不会觉得那是很高远玄妙的事情啊，是因为我们不断一直不断的去怎样啊，去学习去执行啊，所以呢所获得的就叫做善安立足相 啊，善安立足相。那么相对到我们的佛陀的三十二相，也就是第一个叫做足安贫相啊，足安贫相。所谓的足安贫相，就是我们到什么样的境界呢，它不会再掉下来了，对不对？超凡入圣以后会掉回凡夫地啊，啊，因为它位上的不退嘛，圣者的位不会再退回凡夫啊，所以呢在足部上面是不是非常的安全呢，可靠的啊，叫做足安贫相，也就是善安立足相。那彼是能做事业先相啊，也就是说这个也就是能够做事业的什么前因缘啊。那做什么样的事业啊？超凡入圣的事业，对吧？啊，能够超凡入圣以上，啊，那么这个足部上面呢是安平的，啊，是安稳的，啊，是能够到达那个境地而不退转下来的。但是我们还没到那个境界来讲的话，我们一直在世间法里头，是不是都进进退退，进进退退啊？所以我们的足并没有安平之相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常常进进退退的啊。好，这是第五个部分啊。那这个所谓第几呢，是对照我们第二十二页的啊，第二十二页的这部分啊，第五。那第六呢啊，就是要这个竖习什么四摄法啊，修行四摄法嘛啊。所以修行四摄呢，就是布施、爱与力行同事啊，要常习禁锢，要不断的学习，不断的这个累积啊，变成我们的宿世的善根因缘，而且在我们有生之年
会觉得 这些事情是我们非常亲近的事情，不是非常高远玄妙的事情，是我们日常生活能够做到的事情啊，布施、爱与力行、同事，这是不是就在我们的生活中啊？啊，不是把它束之高阁的，不是啊。所以呢，当得手足往向啊，啊，比喻是宿舍现象，那么这里也都是很快速的能够摄导众生，因为四摄法嘛。啊，这四摄是不是都专门在摄导众生啊？啊，众生愿意怎样跟随着？啊，我们而来，所以呢，那个手足好像有网一般，有网的话，是不是就很容易？哦，一捞就很多人啊，啊，哦，很像网。那个，所以这个也是啊，佛陀的三十二相里面的，一集啊，第五，哎，叫做手足慢网相，啊，佛陀的这个指头的。之间都好像那个鸭子的网一样，有那个蹼啊，哎，所以这样 要捞什么都很快啊，比较多。啊，我们没网呢，都流掉了，是吧？啊，就容易流掉。所以这个也是佛陀度化众生的快速，叫做宿舍现象啊。啊，所以透过四摄法啊，四摄法都是很快速的能够去怎样摄导众生的方法啊，布施。爱与力行同事啊，好，那第七呢？啊，以妙啊，以这个美妙的饮食啊、衣服啊啊来布施，啊布施，那么而且常习净固啊，都是我们生活中的一部分，啊随时随地呢都可以去广加应用啊，运用当中呢来利益很多的众生。那么当得柔软手足相跟七处高相，好，那这个柔软手足相就是在第四，有没有手足柔软相啊？那还有呢，第十七叫做七处平满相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么这七处啊，就是两足、两手，还有两肩，还有顶中、头顶。七处都非常的怎样平满高耸，啊，是圆满相，啊，而且柔软手足，手足是很柔软的，是因为我们愿意怎样广为布施去利益众生的缘故，那也表示我们的心是柔软的，我们才布施的出去啊，啊，用好的饮食卧具啊，这些能够怎样衣物啊，能够布施给众生。那么获得的其实是自己的什么福报啊，福报的现象啊。那比二是得上妙饮食、甜味及衣服等现象。我们能够如是下布施的因，我们是不是也获得什么被供养的果报啊？所以我们要先下因，是不是才能够获得结果，好的福报的结果？啊，所以我们获得的呢，就是上妙的饮食，乃至于甜味啊，我们也能够获得很多的衣服等的这些现象。啊，那第八呢，不为乞求者。啊，第九呢，就是和合诸亲戚，啊，眷属不乖离。啊，第十呢，就是施宅及财物。啊。啊，看这个解释的部分啊，因为在第八呢，也就是随所有物啊，我们随着自己所拥有的这些财物嘛，那么如果有来啊乞求者来讲的话呢，即使不为逆啊，啊，我们能够非常柔软心的是为对方着想，而不是说哦要彰显自己啊盖格兄有能力啊，以为自己是。这个 很伟大的很厉害的呢，那就有所违逆哦，对方会不会很不舒服啊？啊，而我们应该要，纵然我们拥有一点东西，我们是希望给对方，啊，他正好缺这些，我们用很柔软的心哈，啊，这个很欢喜跟他来共享，啊，所以呢要能够不违逆，啊，所谓的不违逆呢要非常柔软的心。要站在对方的立场想，
啊，要给人家还是要保持人家的自尊心啊，啊，而不能去坏了对方的自尊心，啊，那么所得到的呢，啊，是被比庸人相啊，啊，那比是自在调伏现象，啊，也等于透过布施当中呢，其实也在调伏我们的什么我慢的心，啊，其实在调伏我们的我慢，啊，那所获得的呢，就是这个比哈，啊，这个被比庸人相啊，那这个相对过去呢，在第十八叫做两翼满相，啊，因为这里的背啊，手背的皮啊，可能是在腋下这里，啊，它是庸人相，所以叫两腋什么满相，啊，两腋满相。那么这个也就是在自在调伏我们的我慢，啊，调伏我们的我慢，所以这个叫做不为乞求者，啊，乞求啊，我们常常这个会不顾到人家的自尊心就有所违逆，啊，我们要无所违逆，要顾及他的什么自尊心啊，要顺着他的意思。哦，那这是不容易做到的，哦，是因为我们的我慢很容易起来，我们会觉得我们是布施者好像比较高，啊，比较低，其实没有什么高低啊，哦，只不过因缘能够如此，我们是不是要珍惜这样子一份因缘啊，哦，好，那第九呢，就是和和亲眷朋友共住的时候，哦，要能够很多人共住在一起而不令各个乖异，啊，就是要让大家全部能够和和共住，这个也是非常不容易哈，啊。就纵然这里面有一些乖异者，也要让他能够怎样和和故，当得因密藏相，彼是多子现象。啊，要能够多子多孙啊，那当然我们说，如果是出家修行，是比较希望能够多土多孙呢，啊，啊，这叫多子相。啊，多子先相就是要能够调和大家共住者啊，啊，那所获得呢叫因密藏相，啊，那相对过去呢就是第十叫做马因藏相，啊，这个如同马一样是啊藏在里头的啊，而不是外露的，啊，那佛陀呢他也啊具有这个马因藏相，啊，这是第九。那第十呢，就是布施啊，设宅、财物、及施、上庙、床敷、衣服、啊、堂殿功等，故当得金色相、细滑薄皮相，啊，也就是我们布施的更大的就是我们的设宅，还有我们的财物，啊，然后呢，还有上庙的啊这个床铺。衣服啊，殿堂啊，宫殿啊，这些大的大的部分呢，我们都很愿意，而且都是上好之品啊，啊，愿意能够供养出去。所获得的呢，就是金色相，也就是第十四有没有身金色相，啊，这都是很大的什么福德相，并且还有皮肤细滑相，第十六有没有？啊，皮肤细滑之相，啊，也就是细滑薄皮相。那这两个相都是得上庙床敷、衣服堂殿宫等的先相。啊，所以有的人比方说，哎，这一辈子当国王，啊，当王后、当王公贵族，他们所获得的是不是都是上庙床敷啊、衣服堂殿宫等啊？那必须他们过去是曾经是不是也都布施供养，他所拥有的他都愿意拿得出来，啊，而且都是比较大的，啊，所以呢跟前面的呢比起来的话，他的这个等于他发的心更大一些，所以他获得的那个果报是不是又更上一些了，啊，所以呢就是身，啊，这个身金色相跟皮肤细滑相，啊，在我们的第十四跟第十六，有没有？好，好，我们这节课就先讲到这个地方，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